妈妈，可听好，还有2天。嗯，我知道了。嘿嘿嘿，我不用再给你上班了，真好。哎呀妈呀，不给你上班，我可以好好学习。哎呦，我怎么感觉你不陪我上班，你这心情老好了，老开心了呢？我天天给你上班，我老操心了。你看我这黑眼圈了，都多大了呀？别人看我，不是熊猫就是冰墩墩，最次也得是个小哪吒。怎么你越说越往上飘了？咋的？地下搁不下你了？我也想在地下待着呀，不过这天天挑个嘎子掐大腿里子，我是真个扛不住啊。那所以说你要好好改变嘛，改变自己，好好努力。妈妈，我不想改变自己，这也太累了吧？那孙悟空还有72变呢，他变来变去不是还是个猴吗？哎呦我的妈！你气死！